还是聚焦中东。俄罗斯在叙利亚的军事基地重组，这个事情值得非常大的关注。塔斯社刚报道说，叙利亚同意重组俄罗斯军事存在。这个8月份的话，朱拉尼政权和俄罗斯联邦应该正在谈判。那么在这之前呢，俄罗斯在叙利亚的军事基地移交的表述更新为俄罗斯将重组在叙利亚的军事存在。俄罗斯在叙利亚的塔尔图斯海军基地和赫梅米姆空军基地，这个都很重要的，这2个基地还在的啊，可没有撤掉。那么现在来说，这个所谓重组是怎么个重组法？为什么很重要？叙利亚这个国家它生在中东的十字路口上，它未来是不是要加入谁？很明显，朱拉尼他并不想这么做，他要左右逢源。如果他要左右逢源的话，加入麦加共同防御条约对他来讲也是一个选项。但是前提是什么？他必须去极端化。去极端化这里面就是什么呢？就是东盟组织的问题了。他现在仍然和他勾结，很明显他在搞什么呢？左右逢源和战略收缩，因为他没有资格冲以色列或者冲谁，他没有资格动谁的蛋糕。但是他自己如果这么经营下去，叙利亚如果说是能够长期稳定下去的话，未尝也不是好事。但是他现在没有得到广泛的国际社会承认。